是个混蛋！我觉得我们应该好好谈谈。也许事情不是那个样子，我要听我爸爸亲口说明情况。你别这样好吗？我真的认为我爸爸，他不会做出这样的事情来。你认为没用？当然有用，他是我爸爸，我很了解他的。我从小到大，他一直跟我说。 要用心做事，用情做人。我真的不相信他会做出这样的事情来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你的燕姨在撒谎？我也不是怀疑燕姨，我是想这其中会不会是有什么误会呢？什么误会？我现在还说不上来，但我觉得……我要的是证据，这些白纸黑字上面写的，两份合同就是凭证。
你怎么会在这里啊？小翠跟我说你要搬家了，我过来看看。哦，她都说什么了？嗨，她能跟我说什么呀？我只是想告诉你，不管到什么时候，遇到了什么事情，你都可以找我，我都会帮你的。李总，谢谢你的好意，我可以自己照顾好我自己的。跟我还客气啊？快走吧，这里边是吗？ 李总，正好今天你来了，我有些话想要当面和你说。什么话？你说。我很感谢你一直以来对我的照顾，也很感谢陈明百货在我最走投无路的时候给了我这份工作，这对我来说意义重大。不过这次，我真的要辞职了。为什么？我要去找我爸爸。你有你爸爸的消息了？没有，不管了。 无论如何，我一定要找到他。有些话我要亲口问问他。可是天涯海角，说的容易，这世界之大，你上哪找他去啊？或许我可以再帮上点忙。怎么帮？你记不记得上次我给你介绍了一个我在英国当黑客的朋友？是帮我查到戴叔叔家地址的那个朋友吗？是，可以再请他帮我一次。 休息一下吧，晚餐吃了吗？不。我看你午餐也没什么吃，你晚餐再不吃，这样身体会吃不消的。没事。如果你没有心思工作，其实你可以不用逼自己在这里工作。 李老师告诉我，你是不是因为不想回家，你怕回家看到高阳会觉得尴尬？他已经搬走了。